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龚俊帅吗？用智商换的，要被龚俊的专访笑不活了。《安乐传》自播出以来，龚俊本人和太子韩烨的反差感引起不少讨论，甚至有网友笑言看他演韩烨才知道原来聪明真的可以演出来。面对这条恶评，龚俊是1万个大写的不服，还说自己 IQ 很高。至于笨蛋帅哥的说法，他表示自己是聪明帅哥，我聪不聪明，你咋知道呢是吧？我自己知道不就行了吗？用智商换来的帅气。即使放在竞争激烈的内娱，龚俊的颜值也稳居1线水平，用女粉丝的话说就是尝到审美点上了。他这侧颜，清晰的下颚线，高挺的鼻梁，浓眉大眼，怎么看都是帅哥的标配。但要说龚俊是聪明帅哥，那阿良是要打个问号的。真要说帅气是他的表色，憨憨才是他最真实的内在。你还别不信，往下看就知道了。发财一直是龚俊最大的梦想，他的日常处处可以看到和发财有关的料，比如他有很多手机壳，手机壳背后写的都是发财。给粉丝录制起床闹铃，直接大喊再不起床就没钱赚了。新年愿望简单粗暴，大家一起发大财。有回龚俊去海南赶通告，想着既然来了，怎么也得去拜拜求财的观音菩萨啊，但是没想到拜成了送子观音。可以想象当时的画面，香油滴到手上，龚俊以为是应验了，没成想是菩萨提醒他拜错了。龚俊在直播中说起这事的时候，谭木还说是不是说明你快要结婚了？龚俊那是一脸傲娇，那你想太多了，我的赚钱重要。既然菩萨没拜成，龚俊就来了一套用钱洗头的隆重仪式，希望钱能扑面而来。这里是模仿一个小学生把书摊开，把头埋在书里，用手做出撩水的姿势，借此考前突击。可以说，为了发财，龚俊真的是太努力了，以至于重刷山河第10集，温客行用扇子刮破了白无常的帽子，帽子上写的是一件发财。粉丝们是纷纷用龚俊的口吻说话，以上是温客行行为，切莫上升到龚俊本人。龚俊的发财人设能够多年屹立不倒，与他早期的快乐打工人形象是分不开的。俗话说，没有困难的工作，只有勤劳的打工人。在没有红的日子里，为了赚钱，龚俊是什么工作都接，从剃须刀、影楼模特到信用卡、必胜客，再到虚拟版一日男友，从事业务范围广泛，可以说是内娱最强打工人。最好笑的是一则油漆涂料广告，龚俊扮演了一个油漆工，但网友们都只记住了那只蓬松狗。作为一个大活人，还没有那只狗红。光是会赚也不行，龚俊在省钱上也有小妙招。他在直播中提及，有一箱面膜跟着他从厦门到深圳、横店再到南京，2年只用了4片。为何呢？按他自己的话说，就是给钱多的活动才配得上这张贵面膜。当，我这个面膜买了1年多还是2年，都没舍得用。他这一盒有5片，这一片强调语气500-600块钱。恰逢那会山河正值大热阶段，谈到了快本的专场，有网友造梗笑称，龚俊最后1片面膜终于能用了。可别看龚俊对钱十分看重，满脑袋想的都是发财，他也没少破财。一个扒龚俊同款私服的号，有天晒了他的机场穿搭，上衣应该是国外潮牌，比较难买。没多久，龚俊惊现评论区提示，已入买家警醒各位亲，代购水深400左右的不靠谱，谨防上当受骗。大概率是自己被骗了，然后现身说法。还有一次，网上冲浪的龚俊刷到有网友讲述自己被骗经历，他也自曝在中关村买电子产品被骗了2000多块钱。不愧是你，龚大善人。这个旧料一被扒出，粉丝们就担心他是那种老了会被骗去买保健品的人。惊得龚俊自证，我有我自己的想法。看到这里，可能就有粉丝要质疑了，以上的料要力证龚俊是笨蛋帅哥，怎么都觉得差了点质量。那下面阿良就准备放大招了。说起龚俊的唱歌水平，那绝对是无愧内娱100秒这个美誉的。为粉丝献唱好喜欢你，嗓音一起，直接把歌名都唱成了爱你芜湖。希望大家都去听这首歌，听一次笑一次，真就差点一命呜呼。但龚俊的笨蛋魅力就在于，他的歌声引来了芜湖文旅，感谢他为芜湖代言。这一举动让四川文旅欲哭无泪，龚俊明明是四川人呐，又被抢了前一个是丁真。
别急，龚俊的歌曲代表作可不止这一首。配合着摇晃的手臂，在台上领唱《残酷月光》，他愣是把一个在爱情里困苦挣扎的失恋男人，唱成了大学军训教红歌的教官，既励志又正能量。有人说龚俊不爱去 KTV， 因为嫌自己唱歌太烂，在朋友们面前抬不起头。但龚俊本人拒绝，他说自不仅要去，在朋友圈里还是麦霸的存在。只能说，龚俊的五音虽然永远不全，但他的笑脸永远自信。所以，上帝给他一张帅气的脸之后，就无情收走了他深情的歌喉吗？二内娱活跃的笨蛋帅哥们，其实，在偌大的内娱，远不止龚俊这一位笨蛋帅哥。如果说龚俊的关键词是憨憨，那徐凯就是天真。而天真放到徐凯身上，再具象一点就是人菜瘾大。不信，看看被誉为内娱试胆大会功能的密室大逃脱就知道了。如果要评选蜜桃五的出圈名场面，徐凯必须榜上有名。据不完全统计，徐凯一个人就霸占了8条蜜桃五相关热搜。即便如此刷屏，网友们仍想呼吁一句多来点。上节目前，徐凯是一副久经沙场的老司机模样，放话今天去度假，严肃声明不要造谣，谁害怕谁，就差把我胆子大4个字用喇叭喊出来了。结果节目一播出立刻露馅，在恐惧面前，表情管理顾不上了，面子也不想要了，随便一点风吹草动就能让他胆子出走。不光是胆子，连神智都恍惚了。最后是央求着经纪人快来接他回家。面对如此天真的徐凯，粉丝还能怎么样呢？当然是继续爱他啊！毕竟男人至死是少年，谁让徐凯没王鹤棣那般热血，能在30-40度的夏天穿皮衣扫楼，高脚杯喝水是标配，科目一考97分要嘚瑟给整个世界的 King 气质呢。特别是在最新一季《桃花坞》，王鹤棣的显眼包属性是愈发藏不住了。在岁月静好的画面，表演手动横向划船，在黑灯瞎火的夜里找哥哥骑高高，还扬言结婚那天要在婚礼上空气投篮。要说王鹤棣是热血笨蛋的代表人物，没跑了，因为走着路突然伸手投篮的那男的到处都是，可长成王鹤棣这样的只有一个啊。可要说在自恋这块，王鹤棣还得拜师白敬亭。整个高中阶段，白敬亭最自豪的事情就是3年没找女朋友，谁还没个青春啥的，他就真没有。这之后，他就完全放开了撒欢，自诩因为过于帅气，无人能配得上他的颜值，甚至还不忘开小号给自己吹彩虹屁。有记者问道：“怎么得到你这人间角色？”白敬亭直接一盆冷水泼下去：“梦里吧。”在小卖部里看到了自己的周边，他被这惊人的美貌击中，赶紧买了一份。可他看到签名更惊了，这签的古敬亭到底是谁？可一到直播镜头前，白敬亭又把难得标准刻进了 DNA。因为穿了比较紧身的裤子，他自觉插腿的姿势不太好看，立马把腿并拢上，完了还不忘用丝巾把重点位置盖好。白敬亭，好样的，笑点算是被你拿捏住了。在难得这块，如今顶着赘婿头衔的宋威龙，怕是远远赶不上白敬亭了。但他的中二风格是其他笨蛋帅哥无人能及的。讲真，阿良之前对宋威龙的印象更多是停留在木头帅哥的阶段，可等到看了他在向往的生活中的表现，直接把他晋升到中二是笨蛋帅哥。向往的生活4打卡地点选在了西双版纳，四周好山、好水、好风光。可这些在宋威龙眼里，统统没有一根木棍的诱惑大。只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他一眼，身心都沦陷进去了，走哪带到哪，东戳戳，西甩甩。可能很多网友实在不能理解一根木棍有啥好玩的，但阿良可以肯定地说，只要在农村生活过的男生，就没有不喜欢这么一根长棍的。它是利剑，是长枪，是狗尾巴草的天然宿敌。长棍这么一甩，望着断掉半截的狗尾巴草，那自豪感是蹭蹭蹭的往外蹦，有种于阵中斩敌千万的成就。关键，宋威龙还将这根长棍开发出了新用途。蘑菇屋一群人去村子里散步，走到一半突然下起了雨。宋威龙看着手里的棍子，突发奇想，把它举过脑袋，做螺旋桨式转了起来，一边转还一边骄傲地招呼汪苏泷：“快来棍子下躲雨！”惹得连一向好脾气的何老师都嫌他墨迹。其他人更是表示：“宋威龙，你可以走在我们所有人后面吗？别说跟我们认识。”此时的宋威龙给人一种真诚又鲜活的中二病式感染力，像极了上学时遇见的
那种精力异常旺盛，整天琢磨着哪里好玩的同学，远比他饰演的袁宋、凌霄更亲近感十足。这样的笨蛋，谁会不爱呢？3. 聪明是演不出来的。线下笨蛋人设好像已经成为一种趋势，只要出现一个笨蛋帅哥，就很容易引来一大批的关注。可这笨蛋帅哥也真不是谁都担得起的。在阿良看来，凡称得上这4个字的，首先得符合帅这一要求。王鹤棣发表过重要讲话，笨蛋帅哥也是帅哥。话虽简单，却是真言铁律。帅起到的不只是为笨蛋行为套上滤镜的作用，更多是用这张脸拉开与现实的距离。但凡相貌平平或是油腻过度，便立刻会从用智商换颜值的帅哥降级为那男的大打折扣。其次，要做笨蛋帅哥，最难的是拿捏笨的尺度。笨要笨的可爱，笨的好笑，笨的无伤大雅。只有在这个基础上，笨蛋帅哥才有让人会心一笑的能力。相反，若是拿捏不好尺度，将笨演绎成蠢，或是笨的不分场合，那么不仅吃不到笨蛋帅哥的红利，反而会因此翻车，被嘲没事多读点书。任豪的大罩子论就是一个实例。所以又回到了龚俊的那个问题，聪明可以演出来吗？就阿良而言，是演不出来的。其一，人设这个东西一定是要自然为好，经纪公司或团队千万不要为了让自家明星显得什么样而硬给他凹人设。一旦他被狗子拍到有其他方面的行为，人设一下就崩塌了，流量没吸到不说，后续还得注意时刻被反复拿出来鞭打。其二，人设一定要与明星本人有吻合性，吻合度越高，人设越自然，越易受网友们喜欢。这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越喜欢演的明星，出丑率必然越高。笨蛋帅哥的动人之处就在于意料之外呈现出来的一种鲜活与惊喜。只有自己活得自然了，网友们看着才会舒服。只要够真诚，粉丝就会自己找到他。感谢您观看视频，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